那我们来介绍固体地球的结构。一般来讲，你们在国中阶段3之2、3之1学的很少，但是岩石矿物在国中是不是就开始学了？地球内部分成地壳、地函、地核，另外一套分法叫岩石圈跟软流圈。理论上应该深植各位的脑海，因为一般而言，国三会比高一认真嘛。理论上对不对？国三的读书的状态、上课的专心度。就跟你现在一样，现在虽然刚开学，刚暑假刚开始读到第1周，但是慢慢有那种感觉了，对不对？我要开始读书了，我该玩的、该学的社团活动，大家都像蛋糕一段多。接下来是为我未来4年大学理想科系努力的时间。你开始慢慢武装自己，然后开始准备要开始发奋图强的时候了。刚开学，刚开始暑假的这个礼拜，大家都在调试心情。因为大家都一样就还好，所以家里面如果好几个兄弟姐妹，对不对？觉得说放暑假有什么可以，然后每天出来上课，那撑过这个就好。你国三是这样撑过来的嘛？所以有些东西你国中学过，你会深植脑海，但这部分应该可能没有问题。可是资料其实蛮多的哦，哪些该背的，哪些不该背，就要稍微取舍一下。特别记得岩石与矿物的部分，你花力气在岩石，矿物你不理它也没关系。理论上这几年几乎都没有在考了，早期会考很多矿物考题，然后从95课纲以来，基本上就没有什么矿物考题可言了。那这几年根本就是只有考岩石，虽然它会包装矿物的在里面，但基本上只要懂岩石，大概就可以回答了。所以3大岩类要会，常见的岩石要懂。那至于地球内部分成要会2个东西，一个就是地震波的性质，地震波有可以在地球内部传播的实体波 ，P 波、S 波是考试最常用到的，所以 P 波、S 波要会，谁是横波，谁是纵波，谁快谁慢，谁可以在流体传播，谁不能，你要分别清楚。所以地震波背一下，有背有分，没背没分因为地震波你不可能自己推出来的，一定是记起来那个事实。那地球内部的分层考试反而考得少，但基本的地壳、地函、地核要会。还有你有没有还记得地壳、地函、地核是利用正波不连续面分出来的，分别是末式跟普式不连续面背一下。另外一套分法叫岩石圈跟软流圈，是在哪科学有常介绍，这几个要会好像这个都是考试的重点。这边还是读熟，因为传统考题还是都会出现以外，新的考题还是都有影响，考到他们。所以有人认为岩石不会考，我告诉你，岩石经常考，但是考题目并不难，不像你想象中的复杂。来，我们来练习一下。先看一下103，就今年学测的44题。来，我现在讲的就是你不要急着读下册没关系。像下次会介绍地球怎么探测。如果你在地球要研究地球，你会怎么探测？我们所有的探测就跟你研究任何东西一样，只有2种方法，2类方法，一种叫直接，一种叫做间接。我们都用简单的分法。直接方法有哪些方法？望闻问切，像看医生一样，对不对？他就看看你的表情，对不对？那时候还要闻闻你的气味，身上有没有发出特殊的气味，然后再问问你有什么症状。那以前用把脉，现在是不是用别的方法来了解你身上有什么问题？有下课吗？如果有下课时间，要喊我一下，我没有上课忘记。现在下课钟就喊一下我们就暂停休息一下。当然，如果你中间有需要，今天的战斗会比较漫长，我讲课比较不会累，听课会累所以如果需要讲起来，动一动手就没关系来，那个直接方法就是看调查还有一个就是挖掘，挖，它会往下挖，因为地球那么大嘛，你不能只看表面的，往下挖。但是目前只能挖到多深？最多只有挖到10几公里深。为什么没办法再往下挖？牵涉到固体地球基本性质。好，一样，我们刚刚说有对大气的通则。海洋的通则，地球内部的通则是什么？越往地球中心有3个东西越来越大的备产，哪3个？密度、压力，还有一个温度。越往地球中心
温度、压力、密度都越来越大，这个通则都背啊。所以你因为越往下面温度就越高，平均大概升高20-30度，所以挖到很深的地方，压力、温度都很高。这目前我没办法克服。10几公里跟地球6000多公里比是皮毛而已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直接方法没办法完整了解整个地球，怎么办？就用间接方法。间接方法就多了，可以用重力，可以用磁力，可以用各种地球物理，甚至化学方法。那其中最常用的，也最常考就用政策，用政策啊。那这个图形，这是下册考题哦。它包装成我们了解地球内部每个地方的深度，然后给你图表，有图表的题目就好处理了。大部分就是考图表观念。所以像这一题，各位看一下，地壳厚度谁厚？大陆还是太阳地壳厚？可以看图，有图看图，搞不清楚海陆分布吗？看不出来怎么办？用想的，大陆地壳和太阳地壳厚。大陆地壳会比较厚，就把它当事实背一下。你也可以从图上找到。然后第二个地壳厚度，这里是选错误的选项哈。地壳厚度多半都小于45，你看数据资料，45的以上是不是很少 ？OK。第三个，地势高的地方地壳比较厚，你在图上找到数字最大的是多少？其实40，你觉得是地势高的地方吗？非洲、南美洲、欧亚大陆边界，有没有看到？喜马拉雅山脉，南美安第斯山脉在30，然后那个非洲那个高原地区是40，所以你可以看到那个数据比较大的在山脉地区，这是下册教材里面讲的山根假说、地壳均衡说，我忘记下册第几章，理论上应该是第1章，下册。那个地壳均衡说。学测从这边可以看到他第一次考，可是他没有考地壳均衡这4个字，也没有写出那个学者跟理论的发展，所以我们的课本的地壳均衡是放在那个第1至3下册的1至3。那没有读这个题目还是会，因为国中高一都学过了。大陆地壳地壳是一个花岗岩质跟玄武岩质，大陆地壳是比较厚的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就够回答这题了啊。然后。其他的图都读得出来。来，莫氏位元曲面我们高一是有学过。莫氏位元曲面是地壳跟地函交界，它的深度有没有每个地方一样深？它就是地壳的下缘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莫氏位元曲面有没有每个地方一样深？没有。地壳越厚的地方就越深，地壳越薄的地方就越浅。你只要懂莫氏位元曲面是指地壳跟地函交界面，这一题就会了。4个都不对，4个都合理，最错的是哪一个？第5个。不信的话，你画画看。这题送分题啦，看起来很难，其实很简单。有图表的题目都算很简单，你只要不要看错，人家问错的哈，不要看错就好了，很简单。最后一个答案，北纬10度，大约画一下，然后东经15度，也是大约画一下，就可以找到了。那边数字写多少？40。那你从这边去挖到地函，容易吗？地函分成上部跟下部地函，在每个也没办法看到地函两组的。地函是地壳下面的东西嘛，所以你要从这边挖是比较厚，不容易挖到。那目前科学家认为地壳最薄的地方是在哪里？用板块学说起来，地壳最薄的地方在哪里？在中亚极南，应该是新生的，那里会最薄。当然那边挖掘会有那边挖掘的难度。那一般中央体地势也比较高，尤其那中央断裂，离海面比较近，那可以比较容易克服水压问题。所以他们有漠河气泡，就是莫氏位元曲是漠河气泡，叫漠河气泡，就要钻透地壳，会选择在海洋大陆钻，在海里钻，因为地壳比较薄，因为越往地下深处温压越大，所以陆地上目前只钻到10几公里。大陆地壳平均在30几公里包透，所以海洋挖比较容易。那就选择，如果那考题是要选择容易挖透的，那我们会选择最薄的，大家再说明也跟我看会事实背景啊。这就是像这类考题，它虽然看起来是下册的，但是你只要地球内部分层有背，这一题就会了，就不容易答错了。其他的就是图形上的资料。其实这个严格来说，这种题目根本不用读，你读了没用。
只是提醒各位，地球内部分层背一下，对各位是有帮助的啊。那个分层的结果也背一下，这算是在地科来讲，算是基本知识。就像你物理来讲，对不对？三大运动这个要吗？考试会不会不给你？第一定律、两种电力跟不会的，那种较基本知识的就背一下。好，再来，岩石矿物部分看岩石就好了哈。102年第6题，老师他有矿物我要不要背石英、正常石、斜长石、白云母、黑云母？天哪，还有钛铁矿、黄铁矿，这些休息一下，好，时间超过了是。好 ，OK， 好。怎么没有听到钟声？有，只有我没听到。好，我们休息一下，上课钟想来讨论这一题。